家好，我是子睿。昨天大年初一已经过完了，有很多孩子已经收到了很多压岁钱了。孩子的压岁钱该不该上交，引起上亿网友的讨论。孩子不像我们80年代、90年代那个时候的压岁钱啊，只收到5元、10元那么少了。现在的压岁钱至少都是100元起步啊，3、500都是很正常，有的发1、2千也正常。有的家庭条件好的发5千、1万的也不觉得奇怪了。你有没有过这样的一个经历？当你刚收到一笔压岁钱的时候，在手里边还没有捂热的，你的妈妈突然间很温柔地出现在你的面前，就说："宝宝，你还小，你拿的钱容易拿掉，妈妈替你保管着哦。"啊，把你的钱乖乖地就拿走了。那孩子的压岁钱到底该不该交给父母保管呢？有些人说了，这个压岁钱本来就是长辈发给小孩的，所以这个收入就应该给小孩。还有人说，如果没有小孩，谁会给你发压岁钱呢？所以小孩是主题，那这个压岁钱就应该给孩子。那还有人说了，那孩子除了他有同学、老师这个社会关系以外，其他的关系都是父母关系的延伸。不管是爷爷奶奶，还是姥姥姥爷，还是七大姑八大姨，都是父母的关系。既然是因为父母的关系，你才有压岁钱，那这个压岁钱那就应该由父母保管。所以公说公有理，婆说婆有理。一份有关压岁钱使用问题的调查显示，有5%的孩子有绝对使用自己压岁钱的权利啊，还有的直接交给了父母，或者有父母存入银行，这个占到了76%的比例。那法律是如何规定这个压岁钱的呢？在民法典上，这个压岁钱是属于孩子所有的，长辈发给孩子压岁钱是属于赠与行为。每个人从一出生开始，只要有呼吸开始，都拥有了享有赠与的权利。民法典规定，第一条，8周岁以下的孩子没有完全的民事行为能力，由法定代理人代理实施民事法律行为。也就是说，8周岁以下的孩子，你的压岁钱只能由你父母帮你保管和使用。第二条呢，就是8周岁至18周岁的孩子是限制行为能力人，你可以实施与你的年龄、智力、精神健康状况相适应的一些民事法律行为。也就是说，你可以用你的压岁钱，可以买一些学习用品呐、书啊、本子笔啊，可以买一些小零食啊，这些你可以独立去完成。但是如果你把你压岁钱用于打赏一些主播，或者是给你的游戏充了游戏币，这个你的父母完全去追究这个责任。如果父母追究起来的话，你打赏的钱还可以要回来，所以这个也要由父母去监督去使用这个压岁钱。第三条是16周岁以上以自己的劳动收入为主要的生活来源，或者是18周岁以上完全民事行为能力人，在法律上你可以独立的去花你的压岁钱了。所以在你18岁之前，你还没有完全民事行为能力之前，你的父母可以帮着你保管你的压岁钱，但是保管都是以孩子的利益为出发点的。如果大人拿着孩子的压岁钱买了包包、买了衣服，这个严格意义上来说是违法的。最近广西柳州的一对夫妻，因为谁要负责保存孩子1万块钱压岁钱，两个人大吵了起来，最后还报了警，民警赶到他们家里边进行了调解啊，最后给出的建议就是啊，夫妻两个一人保存一半，这事儿才算解决了。那这对夫妻为什么抢着要保存孩子的压岁钱呢？欢迎你在我视频下方说出你的观点。今天是万家团圆的日子啊，非常喜庆的节日，大家不要因为压岁钱给父母跟孩子伤了和气。下面这个故事就给大家敲响了警钟。一位网友说，他家孩子今年18岁了，一些17岁之前的压岁钱都是乖乖交给父母的。那今年孩子变了，孩子说："今年我的压岁钱我要自己拿着，你们不但今年压岁钱给我，以前我17年前的压岁钱你们都要给我，因为我今年我要学驾照了，考完驾照我要买一台车。"父母一听就大怒，把车钥匙啪扔到他面前说："这就是17年前你的压岁钱买的一台车，要钱没有，要车一台，拿去。"哎，孩子他太尴尬了，最后以孩子的失败而告终。你看看，大过年的闹得不愉快了吧？所以这个压岁钱到底该归孩子还是归父母保管？在家长眼里，孩子永远就是个孩子，所以家长对孩子的控制欲是超强的。其实孩子在4岁的时候，他的自我意识都开始萌芽了。那5到12岁是儿童财商教育的关键时期。家长多鼓励孩子要去体验和管理金钱，要正确的去引导理财知识和良好的习惯，
啊，引导出正确的金钱消费观和理财观。但是很多家长呢，把孩子的压岁钱给没收了，那孩子就没有机会接触到钱，他没有体验金钱，也没有管理金钱。那这样的话，在大部分中国的家庭当中，对孩子的金钱培养这一块是缺失的。在英国，小孩从幼儿时期就开始教他们理财了。每个年龄段，他们对孩子要求也不同。5到7岁的孩子，他们要求孩子要认识到金钱的来源不同，并且这个钱可以用于多种目的。那7到11岁的孩子呢，他们要求要会管理自己的金钱，并且要学会存钱，要知道存钱对未来生活有非常重要的作用。那美国的父母是怎么教育自己的小孩的呢？他们从3岁开始就开始教自己的小孩认识钱啊，这个面值大小是多少。6岁的时候就教自己的孩子如何去管理自己的钱。他们还有一句口头禅，就是说你要想花钱，自己挣钱去。所以美国的小孩，他们小时候就知道自己玩过的玩具不玩了，可以把它摆在门口外边，让其他的小朋友来买，来获得一点收入。所以他们就很明白，即使我出生在富裕的家庭，我也要积极的去工作。要去赚钱，要对社会有责任感，所以这个真的是从小就培养了一个财商知识的。而在中国呢，有61%的孩子，他们从来没有接触过老师或者家长教他们理财知识，所以孩子们根本对理财或者财商知识真是空白。他们只要手里边一拿到钱，他们不会说"哎呀，我要存起来或者是增值什么的"，拿到钱就狂买玩具，还买所有东西，把它消费出去，把它支出出去。所以，在中国的这个财商知识领域，孩子这个教育真的是空缺的。那这个压岁钱，我个人觉得家长不应该全部给孩子没收，要留一部分给他们去用，也从而让他接触到钱啊，怎么去管理自己的钱，也是一次很好的财商教育知识的最佳时期。跟父母3个建议，逐步的放权给孩子去管理他的压岁钱。第一个阶段就是上小学之前，就是幼儿园时期。第二个阶段就是小学和初中时期，第三个阶段就是上高中时期。第一个时期就是上小学之前，这个年龄段孩子对金钱是没有任何概念的，这个时候父母完全可以帮孩子去保管他的压岁钱，但同时呢，要教孩子去认识钱的面值的大小，让他对钱有一个基础的概念，钱是怎么来的，通过劳动获得的。那同时呢，给孩子开一个银行账户。把他的压岁钱都存到里边去啊，形成一个教育基金。第二个阶段呢，就是上小学和初中阶段，只要孩子一进入小学，他对物质有需求了，而且给同学买生日礼物啊，给同学送点小礼品呢，他都需要有一定的零花钱。那这个时候，如果他手上有一笔压岁钱的话，他可以完全自由的支配，挺好的。他不希望父母过多的去干预了。那这个时候呢，父母要正确的去引导孩子，要理性的去消费。啊，如何去买一些学习用品？如何去跟同学去买一些这个礼物？父母呢，要正确的引导孩子的消费观，不要随意的去挥霍金钱，要告诉他赚钱的辛苦，啊，不要去打游戏充值，不要去随意的跟那些主播去打赏，啊，这些都是不理性的消费。父母要从小学就开始教育自己的孩子一些基础的理财知识，啊，教会他如何去存钱，如何进行理财。要把钱花在刀刃上，而不是随意的去挥霍。钱只有越存越多。当你的钱存的越来越多的时候，你可以把钱用来去做一件大的事情，啊，做的更有价值的事情上去。所以从小学到初中这个阶段，都要教会孩子这些基本的理财技能。第三个阶段呢，就是高中阶段。这个年龄段，就是15岁到19岁之间，啊，基本上思想比较成熟了，获得的知识也比较丰富了。所以这个年龄段呢，就是家长一定要尊重孩子啊，这个压岁钱完全由他自己可以支配了啊，也不要管太死。如果管太死的话啊，孩子身上没有一点零花钱，在同学面前会有一点自卑心理，有的孩子可能还做出来偏激行为啊，我没有钱花，我父母不给我钱，我到网上去借网贷啊，是什么去借高利贷啊，这件事儿一出来，那父母更加头疼了。所以在这个年龄段。父母要尊重孩子，有什么事儿跟孩子好好去沟通啊。建议呢，这个钱呢不要去乱花，不要随意去挥霍，花在一些有价值、有意义的事情上面。所以每个年龄段应该把压岁钱是全部交给孩子去管，孩子父母去管，孩子父母监督的让孩子去使用。
是根据每个年龄段的不同把权限放开的。所以说，在孩子没有成年之前，也就是18岁之前，父母要从小就去培养孩子的金钱观、正确的消费观，要培养财商知识。小时候我们收过别人的压岁钱，长大之后呢，我们又给孩子发压岁钱。那这个压岁钱应该交给孩子去保管呢，还是交给父母去保管呢？欢迎你在我视频下方留言讨论。